呀哈呢，那个阿龙哥啊，我为你带来好食嘅料理。係，我想乜嘅料理？今日做嘅泡菜啦。泡菜。係客家福袋。客家福袋。係福袋。哦。这类味道有福氣。有大家只有福氣啊，看到沒有福氣啊？因為啊客家菜啊，按客家菜做很多啊。客家菜傳統嘅客家菜，還個美式嘅，還個比較創新嘅。只要你感覺好食、健康，我感覺是安食最好。覺得福氣。係啊。哦，好。這樣。今日啊，準備啦，我會賣到那種豆皮啊，豆皮壽司啊。已經有醃製過，有米線啦。有，甜甜，有料甜甜。哦，像安。我嚟打開來，古嫂，也就洗牙嚟做。好，我哋啊來切到蔥啊、辣椒，吼。一買落去四角形嘅，攞佢切對半咧，也係本來就按樣嘅。冇，有兩種，一種係冇切嘅，一種係你切好嘅。哦。我買咧係切好，佢還有加乜嘅？加個用嘅米醋、糯米醋。不能做飯。煮飯嘅時間比較容易。當會做生意。咩按樣這樣做得啦？冇買到呀，米唔曉得煮冇好啊，咩煮唔出嘅樣嘅來哈。也是豆皮，豆皮是很有米絲嘅啦，有老豆油啊、米粒啊嘅。跟日本嘅時瞬間是個略嘅甜甜嘛，甜。好，我哋啊先來切啲嘅蔥花。而家做狗肉，鹽係啊。福袋，古時我用嘢做福袋。嗱，這位蒜頭，然後蔥誒。切到幼幼的哈，一啲嘅香菜，芫荽嘅，不用做。好，豆腐，豆腐係裝邊綿綿啊？哦，好，跟下來，唔使很多，係，咁而家差唔多咧。你來調細孔，一調細孔。我要緊啊，你冇買水，我買水那東嘅東湖面就得咧。黑膏按用過濾啊，用這個篩網過濾啊，是比較精緻的。係啦。不卡色咯。唔是啦，係條麻煩。咩唔是太麻煩啦？你還要，還少一種。泡菜啊，煨嘛嘅，煨嘅用嘅。狂肉啦，又係煨嘅用嘅，呢啲呢竹筍啊，筍條當我食。你強用愛洗哦，浸過洗過，因為啊，你強用愛用當多鹽啊，嚟去滷過。冇啊，有上時嘅泡菜曬嘅時間會有嘅風沙。到時候一定會啦。我就會當鹹。你像有啲中央工廠賣啊，佢用乾燥嘅，乾燥嘅跟米線也是冇按香，冇按香。冇甜鹽的香啦。比較刺鼻的香。好，豬狗肉，先不要落香油。油。鹽，湯啊，略嘅，呢個是做得咧。因為啊，嘅山西啊，嘅泡菜啊，會略鹹。調鹹啊。好，我哋先來咔咔嘅。好，我哋啊做狗肉啊，來略嘅來去甩過。好。也這裡好嘞，係拿嚟豆腐放落去，差唔多是1:3。1:3，哦。豆腐咩冇燙到會黏起來嘛？會黏啦，是講有啲人唔好講當好豆腐啊，好個豆腐哦，佢等下煎好嘅、脆好嘅時間啦，會出水呢？會出水啊，調到咪做唔得，故所我建議用嗰種雞蛋豆腐啊，基本上硬啲哦，又係用嗰種嘅。
嫩豆腐咪做的，那个用那个过筛啊，你要水水要给把它摔出来，啊，把它摔出来。冇吹的时间啦，会很麻烦。好，呀。哦，也给猪肉，是粗脚还是细脚？来要给粗脚。哦，搞一边的啦，没搞两边的啦。好，现在搞了。用那只盘呢？一只。哦，做你要整没？也还简单啦，哦。哎，用个丁做对吗？做对，你是当袂切菜啊？应该问你也姜一豆饼呀？小虎他不是给你打的落花流水？哪有？我哪里敢？我基本上只跟自己比赛。就养摸养，你竞赛走，你是竞赛这样哦。没啊！哎，小虎他懂厉害嘞，他是可敬的对手嘞。可以跳秀，你还仅仅他就是料理就是白痴妹，料理有一点脏妹。没，其实运动厉害，好。哦，动手。好，艾莉啊，用大火吹10分钟就得嘞。你下我来做酱。哦，我看到还有用个豆瓣酱，然后留一点点的哦，因为你做中日式风啊，我等下摆一堆吼，还要用蒜头、脆布、辣豆瓣、韩国料炒的铺带哦，然后表上去，让它有一点点酱的感觉。哦，古时候金币唔係我用这样的偏离粉来填这样的。没做得啦，没做得，有一点点的。好了，小舅哈，山西啊，妈妈会讲，要听舅讲啊。你走不看音色啦。有时候是一种喜悦。哦。摆出来啊，酱，忙食到没有感觉，哇，夹，快啊，卡到我夹，我烧了食嘿。摆到酱哈，煮到香，本不卡眼神。系啊。这种是一种当人家讲的喜悦咩，幸福的感觉，错嘛？系啊。好，你下做酱哈。好，两片，我来炒一下。好，你下放啲油。好，你下菜脯啊，来料来煸一下。好，因为菜脯啊，佢入口啊，佢下咸，炸过来啊，嘅香气没办法提出来。好，炸过来按盐泼水。像按盐节目啊，时常客服会收到，个菜脯阿龙哥嘅菜脯来卖啊，我用慢眼看。山西啊，我哋讲，你係去到鄉下，像竹東啊、竹南啊、苗栗啊、桃園啊，喺客家村嚟時節啦，客家莊啊，係一個傳統嘅時裝啊，去賣啊，跟去賣，我感覺是又好食啦，又係正確，你像個阿婆都敢買啊，是最好嘅，好嚟。你啊，加張卵啊，嚟炒，嚟當啊。人家是冇老嘅用切團來哈，佢咩係出菜呢？係啊，菜脯蛋哈，標200卵落去煎啊。唔過係咪煎嘅菜脯蛋咩共用？我留嘅落皮咧，落皮乾啊，先炒啲香來，將標卵落去，愛用怎麼較香咩？香。冇老嘅烤到嘅卵地度，攪啊，愛用標入去煎。有冇共用哦？好，你一下。加啲的水，啲的咗咧，好咧，加水，豆瓣醬，啲的豆瓣醬，有啲辣嘅。好，你看，春前不用落去。
哇，懂浓嘢啦，懂缤纷。 colorful 哈。嗯，好诶。哦。问题来嘞。哎，凉拌。啊，还是可以啊，要哈西古做做的啦。放大点。要同爱嘅一模呀。唔，同模嘅哦。哇，哎，蛋花汤来了。皮宽啊！哎，这要做酱汁没懂好哎。精华。的中山北路。真有哎，金华路段了，我们呀，金华路段是信义区。人生要有方向。错，不能迷失方向哦。对，也是不薄呢。哎，按用是冻姜啦，不过哦，你真的不要用这个勾个薄芡淋上去亮亮的吗？会哈，太急了，用紧张哎。我的菜单随时可以改。哎呦，怎么这样？高汤哎，够了，再加点水。这个水。绿色的就好。好，隔壁是安英准备的客家福袋。客家福袋，葱的、辣椒的、蒜头、盐丝的、泡菜切幼幼的，甜椒的切角角的准备。豆腐装到绵绵以后，准备填猪脚肉、豆腐、葱的、辣椒的、蒜头、盐丝的、泡菜加香油、米酒、盐、糖，搅匀以后搭出筋。沙丁填肉酱，塞到豆腐皮底肚，萝卜准备熟。再填泡菜、萝卜干、卵、蒜头、水、豆豉酱、葱的、甜椒的、盐，炒成皮料。先要填皮料摆到底下。冰上福台淋到的皮糖，安尼好些料理就做好咯。